你？哦。OK，对啊，recording 了，现在。有 recording 了，OK，有人动了手脚，OK，好，没事没事，OK，好吧，那我就不用动，OK，啊，前面待会再剪掉啊，好，那 OK，好，那很高兴我们这次真的是我们应该是第一次哦，在我们的这个群里面，我们是第一次办这个活动的，很所以很荣幸请到。冯斌大哥第一次，我们以前有办过讲座，但是是 in person 的，OK。但是我们这一次是真的就是在 Zoom 上。我疫情的时候我也没想过要办这个耶，对呀，对呀。大家都呀，我觉得疫情后之后，我就觉得说，其实不只是我们特殊家庭的情况，然后我甚至觉得一般的家庭的都开始有很多问题了呀，就是可能整个社会都已经就是很整个就是颠覆，我就觉得好像整个世界就这对，样子被搅得乱七八糟的这样子，那其实对我们的 challenge 其实又更高了，但因为我的孩子也都不出门了。就是他们不喜欢出去了，就是已经习惯了。他就说我就不要出去，我就不要出去。那我们就是等于是被关了2、3年，差不多。然后现在你看爆发性的就是啊，能够坐飞机走就走了这样，因为之前都不能坐飞机。所以我想 Vincent 一定有新的挑战，对不对？这几年我想每一个小孩都有新的挑战，即使是我们一般的孩子都是这样子的。那我们就开始。我想说有几个问题想先问冯斌大哥。你是就是因为我觉得我们还是要从头 review 一次。好，对，你是大概几岁的时候发现 Vincent 是有这样的问题的？我们其实一出生就发现各种问题。但是那时候我们就根本不知道世界上还有叫自闭症的这个东西，所以我们一直到3岁半、4岁的时候，我看了一本台湾的书，台湾翻译成自闭症，就在那个 Forest Hill Library，我也不知道那时候不知道怎么想，上帝的安排就是让我去 pick up，然后他正好里面有一个 list，就是自闭症的 10 simple 的 checklist。然后我就看，我就哎呀，我儿子每一项都对的，哎呀，我就怕了。原来他是可能是这个，因为原来我们一直以为是孩子，可能我们管教不好啊，第一次生孩子嘛，对不对？或者他脾气不好啊，或者什么本身是大老王子大，哦，根本就不知道。然后我再跟我医生讲，医生再给我去 referral 去，我们才知道。所以差不多4岁的时候才知道。4岁啊，哇，那不小了耶！是很啊，多所人以都我很多是，都耽误掉。对，没错，对，哇。那 Vincent 的成长过程当中，你可以大概讲一下吗？就是说到他，高中毕业这一段时间，好的，对，这个，所以你看，我们从1岁到3岁4岁时候就完全就是，不知不知道。道，然后呢，马上就是 early intervention 了，刚刚是，就是最后一段，大概有一个学期或者什么，就是。推荐我们到 early intervention，然后呢，等到公立学校就是 pre-K 嘛，right？pre-K 我们就转到这个，就公立学校的。当时呢，一进去以后，他是给我们到就普通学校的特殊班，可对。是一个月就给我们赶出来了，说你这个不行，因为他那时候不会讲话，他也不会那个就是那种指示。他的大小便是我们刚刚在上学的前面2个礼拜给他训练好了，他可以自己的厕所大小便。然后呢，这个情况下，这个普通学校特殊班说你们来错了，要不要赶我走？他就推荐我们到75学区 D75。然后我们一谈，我们就知道这个 D75学区的人真是懂，他没有见过我儿子，可是他对我孩子的行为他都了解。所以我们后来就一直在 D75学区，他经过了6人，我们叫6人班，跟成都不一样。然后呢，又到12人班。初中时候他们说可以尝试他到 inclusion，OK，所以从初中开始有 inclusion。那高中的时候也是 inclusion，但他一直有个
para 带着他的，因为他自己根本不行。他 para 是从什么几岁的时候？他从 inclusion，他其实从小学就有，但不是一对一的。啊。从这个初中开始有，差不多是一对二的。高中的时候，另外的孩子已经不用，名义上是一对二的，但是另外孩子已经不用了，所以基本上就是一对一的。所以他一直高 para 一直到我们毕业典礼的时候交给我们说，这是我的孩子，我交给你们了，就这个癌症的一个那个状况。所以哇，他那一个直 Pera 说，就一直跟着他，你都没有变哦。对，他们好像变了一个两个，但是基本上就是他们学校嗯。给他一个 follow up，一个长期的一个 para 一直跟着他的，而且基本上就专门是跟着他的。明白因为呀。你到教室 high school 的根本就找不到课程什么，然后呢，他们 para 而且会帮他把功课什么都做好，所以高中的时候他基本上回家没有回家作业的，回家没有回家作业的，他做作业的时候他辅导嘛，那边都跟做完了，所以回到家里基本上没有什么那他高中的时候有没有去参加 club？工，没有，他根本没有任何的，对的。他连这个老师是谁，同学谁，他都不知道。他没有任何的这个能力去跟这个想参加一些 social 的活动什么，所以他是完完全全是被他的 para 带着走到教室参加活动什么什么，他但没是，有。比如说他要去参加 club 的话，Para 也会跟着，不是吗？我跟了，但他没有完全没有，他完全没有兴趣，他也完全没有这个我哦，们也明没有白。要求他去参加，因为我们想让他能够把一些作业东西完成了，已经压力已经够大了，OK，了解，的所以我确，们因就为没有参加的，对，东西太多了，东西人太太多。多，他还是比较一个敏感的，想给他宽松一点，因为我不知道在学校他会遇到什么样的问题。而且他在初中的时候，刚刚融合的时候，他有一次精神崩溃的过程，就是不了解这个情况怎么样，有一个 breakdown 要 suicide 的过程，所以后来我们就非常小心，不给他初太中多几的压年力。级？初中那时候，初中是刚刚进去初中的，六也年是一级，个半月时候就出现问题，这是是不第一是因次为出现，环境不一样？不是，因为是他。因为他那个时候第一次参加一个数学考试，就跟普通班的数学考试，那么他就考了很差，考了30多分。但是他原来在 exclusive 的 special education 当中，从来没有考试不及格的，因为那边的老师都是给分数高高的，要鼓励为主嘛。所以对，他第一次遇到了考试不及格，那也而考且不好呢，搞，我他估知计道自己考试不及格，他就担是。心了。而且呢，那时候呢，正好是普通班的老师呢，可能讲话的时候他就比较比较tough，OK，他可能不是指的是对文森这样孩子，他对其他孩子可能要教训一下呀，讲话的可能比较 tough。然后呢，我儿子就怕了，以为他闯了什么祸了，然后他又表达不出来，然后他就在那儿想到以后变成那种幻听的，就是他耳朵里听听嗡嗡听到声音的，到这种程度，就精神彻底崩溃了。OK，然后呢，老师也不知道怎么回事情，医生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大家都不知道，因为他没讲嘛，而且老师可能根本就没有想到说，他一个特殊班的第一次参加什么班的这个考试卷子会给他造成那么大的刺激，对吧？后来我对，偶然发现了这个考卷。然后我就想，会不会这个原因？因为我们已经2个多礼拜，大家医生、老师开会说，这个孩子到底怎么回事，都没想出来。但那天正好我看到他书包里有一张卷子，一看他40多分的卷，我说是不是因为考试没及格的？他说：“I did a terrible thing, terrible thing。”哦，原来这个，然后跟他解释他是特殊教育的，他这个考试没有关系，所以这给我们很大的触动，因为你想，你可以给他很多的 skill，你可以给他很多的 support，可是他生活当中总会遇到一样事情，他搞不明白的，他就那儿 stuck 那儿，因为他不会求助，right？我刚刚看到那个前两天我们看到
一个台湾的一个，也是一个 documentary。那个妈妈就说，我认为最重要的就告诉我的孩子怎么求助，怎么 ask help。因为Yeah. 那个是大龄的三四十岁的孩子，又是低功能的，就是他没有表达能力什么。如果他出现问题以后，他不知道怎么求助，他就跟我儿子那时候要崩溃的，对，他就崩溃。所以这个也是我们，所以连后来我们很多安排的话，我都会想起这个教训，说如果是我给他一个环境，一个要求他达不到，他又不能正确表达，他又不能很好的求助，人家也不知道，那很可能再会出现这种精神崩溃的情况，right？对，这个对我们差远了，但是那是很深的教训，就是对我来讲非常非常，因为我小的时候都是想把它改好，要改正，行为要这个弄，社交要这个弄，要那个弄，要上这课这个，一直想跟他把他就是像普通的孩子一样去要求当中，后来出个事情我就不对，因为他很可能某些思维他会崩溃的，因为他没有这个能力。来，所所以以呢，那时我候非意识常到欣说，赏你讲的那句话，说对，程度就是结果，对吧？那个程度，决定的孩子是怎么样的成能力型的话，我们并不是说要看低他，就是他有 limitation，对，我们不能是按照我们的愿望去弄，他有他 limitation，这是非常重要的啊。对。所以你那时候就给你一个很，应该是蛮震撼的一个，就是说一个对，时刻，就是说你了解到说你没有办法，就是说有时候他就是有个程度在那里，你没办法去跨越那个程度。是对，的，是的，我想每个孩子都有他们的你呀，那个 limitation 就是他的那个极限，那个叫极限吧？对，是的，就是一方那。面我们比较很积极的，我们说，哎，能做的都做，但是我们作为家长，我们非常知道。他的界限在什么地方，对不对？人家不一定会了解你的孩子，你是最了解，因为最后孩子发生问题还是要回到你家里来，还是要你去弄。所以这个我是觉得非常深刻，对我来讲改变非常非常大的。那 Vincent 在初中，他也是有 1-on-1 的那个 para 跟着他，然后他的学业也一直都有顾着嘛，对不对？Yes。他是参加一般的 region 的考试他吗？也在上 reading 考试，但是他们做了很多的。你看，他最后拿到了 reading 的 diploma，OK。但是他 diploma 第一个呢，他会根据他的长处跟短处来设计哪些课程是应该考的。比方说，他要考物理、化学，他根本就不行了。但是他可以 science 当中可以用地理来代替。地理很多就是 geography 的，就是靠记的嘛，单词嘛，所以他就可以过去。我们。很多课呢，他们想办法，老师想办法让他过去，就是准备啊什么的过去。但是有一门课是怎么也过不了，就是英语课，就是 literature，那他根本就，因为你像这样，他们每次老师给他们布置的一些读书啊，什么东西啊，他的特教老师都会给他 cut off，OK，他不是同样的。比方说，我们举一个例子，social study，哎。如果他让你写一篇哦，美国的三权分立是怎么弄的，OK，right？这是对普通孩子讲的。到他这里，他的题目就改变了，说我长大希望干什么，you know，right？所以这个他就会讲了，就讲几句话就给讲了。就他们会就是 special needs 的老师会根据他的程度来重新 design 这课可程是的。他不是混在一般的班级里面上课上一吗？般人家说是说一般人，但他其实做的就是到他的要求下面，都是根据他的能力制定的。所以他们就是他七十五，他还是说七十五学期的嘛。所以他有 special education 老师，他有 special education 的 parent，他还有 special education 的这个叫 director，就是这个管的嘛，对不对？所以明他们白。其实自己成了一个系统的。OK，他名义上好像跟人家一起上课是 inclusion。可他其实很多事情他听不懂，应该说根本听不懂吧，他也听不懂，他根本无法做，所以他们都给他特殊的弄的，OK，所以呢，这个，这个老师很有办法，不知道
让他通过了，我不管，我不去管这些东西，我也不知道，反正最后就是一门英语课，怎么样也通不过，因为他如果那个时候就是一门课，如果那个老师只给他，好像只给他60分，让他及格，但是60分呢是拿不到 reading diploma reading material 65分嘛，right？就是一门课，他就拿不到这个 reading diploma 了。然后我们的基础学习老师就跟我说：“哎，说这种时候家长出面最好。”那我说：“哦，那我肯定是想，哎，我们家长出面，我跟老师保证说，我们给他补课啊，我们给他去啊。”那个特教老师说：“哎，你不能这样说，不能说。”他说：“你要说我儿子已经到这个程度，他就尽力了，他没有办法再上去。对，”那他实在他说他尽力了，实在是上不去了。OK，那我说你让我说什么？他说老师说不敢去跟他讲啊。所以我就跟那个英语老师讲了，英语老师呢又是他们高中的主管英语的副校长，所以他大概要跟我 business right 跟你讲啊，你看你儿子这个文章我只能给这个分了，什么？那我也知道了，我说不要没关系啦，反正我们都尽力了，他就到这个程度了。结果你知道最后成绩拿出来看，他给65分，老师开恩了，老师也知道你就是缺那个，对吧？就他们成绩这个都是可以灵活的，不是，我们也不是为了读书成绩上的学的，对不对？了解。所以他的高中也是比较注重 academic 吗？还是他也有培养一些职业上面他的？主要是老师希望他能够拿到高中文凭，所以他们主要是让他 academic 东西，you know，明这白。也是我们一开始跟他讲的。我今天我讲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东西就是说，我们自己的当时的规划没有弄好。中国人都是想他能够上community colleges，而且看人家他在卡多索高中，community college 就在马路对面。因为对。我们那时候想都没想说，你看他现在可以高中毕业了，我们就可以继续。我想都没想过说他还有其他路。就我们自己中国人的习惯的思维呢，所以我们很多时候我都没有想，没去考虑这个问题。就想要读书，一直到最后一年的时候，学校的心理老师打电话给我，OK，他问你想我怎想，么，他的最后一年是几岁？他就17岁嘛，就是4年高中的，哦，他不像，因为其实我们是可以到21岁的，对对不呀，对？对呀，因为我是知道，就是说他既然这课程都能让他及格了，所以老师的计划就让他在18岁可以毕业的。我也明希望他早点毕业，早点走社会啊！Okay， 所以这个我们没有任何的什么问题，因为这都交给老师去做嘛，对吧？白，了对解，吧？但是我们没有规划，没有想过应该最好的路什么路，所以那时候是心理课那个老师就是 counseling 老师打电话，他主动打电话给我问，他说你们这个今后的安排什么？那我说我们作为传统的，我们都希望他多读点书，对吧？比如说下面就是 community college，right？我不指望他能够读出来，但是我们总希望他读的时候学点 skill 啊，学点自己成熟啊，什么东西啊？那么老师就提醒我说，你要知道，你儿子在学校他一直有个 parent，真的，如果离开 parent 的话，他根本没有办法去，就是自己来上课，自己弄。那么你大想想学看，没如果有是这样。，college 没有提供吗？college 没有，college 不会有这样的一对一的 parent 去提供的。college 啊，有的话，也是作为听懂，counselor，就是作为 mentor 之类的。你要对，去 make appointment，你要去什么东西，对吧？他不可能像这样 parent 一样跟着你，带你到这里，带你这里，对吧？明这白，还没有到这个，所以你到 college 你就要准备自己是独立的。他说你儿子这种情况下，你觉得他能独立吗？我一下子我想过来了，哎呀，不对，我们原来想错了，原来我们一直想他能读书，他能够照着做作业，比方你给他作业给他安排好了，讲好了，他方程式啊，他可以自己画去弄，他要自己独立去安排，独立去听课，独立去跟老教授去提问，独立去按照老师的这个指令去交作业做课程，他是完全不可能的。所以他们为什么一直有 pair 跟着，是因为他没有办法自己独独立立，作业，对，他独立做，所以一下子提醒他说，我们说除了这些东西，还有更重要的就是自理能力。
我儿子完全没有。那样，那时候我什想，么哎样的呀，自理能我力？这个，哦啊，你对不起，你觉说得，自理能力，哪些自对，理？就是最有起码的自理的这个独立的能力，对吧？至少你知道，比如说高中的时候，你要知道你这课堂在什么地方，你的时间，你今天这堂课，下堂什么课，这他们在几楼，然后你要跑过去，对吧？这是最起码的吧，对吧？没有人帮你去领着这样。就他们学校可能也就只有他一个 parent 会，你 know，带着跟着他，他带着他走上厕明所白。啊，对，这种对吧？所以这个我们到就是到 community college 也不可能有这样的服务的，没有办法有这样的服务的。所明以这白。个就给我们很大的一个提醒说，我们原来可能想错了，我们可能想的要不然，就像太，我回来的时候那样讲，这玩意儿别讲太多，还要再有。对。OK，我把所它以弄这过个去。是一个很大很大的教训，所以其嗯，实我们就你看，我们 early intervention 时候浪费很多年，而且高中时候又浪费很多年，因为那时候就因为那时候我们这家长都一样，只要上课时候老师不打电话来，我就觉得万幸了，我就不再想其他，对吧？我觉得好不容易没事情，因为那时候经常也会老师有打电话啊，有什么东西啊问啊，说这个出现了问题啊什么的，所以那时候心里也好多年了，心里也麻痹掉了。就是觉得没有事情就好了，我就没有去想还有其他的这个 option，其他的安排，尤其是什么是最他的安排。所以这个高中几年我也是浪费掉，没有那个，包括像 OPW 申请什么都没准备，都没有去弄。你那时候还没有申请啊？没有，我那时候没申请，因为没见，没往这边想过嘛，对不对？也没明人想白，过。所以他以前都没有申请 OPWD，从。没有，我一直到高中以后。他17岁以后，我才开始申请。真的啊，哇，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我们，我觉得这是我们华人哈，很就是大家很重视学业，就是是，这个是我们的通病，这对，也这不是我是们通没病，问题，对，这是我们灵活当中的这个没有办法。我们几千年的文化说，真书中的。自有黄金屋。你可能就没有想过，你自然就会去这样。哦，要多读点书啊，要这个数学课多读读啥嘛，因为各种的，那么自然而然的，我们血液当中就是在这个当中的，所以这是没办法改变的。华人都一样，是，华人都一样，但对，对。我们今天真的很谢谢你愿意分享出来，因为这个不容易，就是，我对啊，我特别想就是我的教训是什么？你看我很用功吧？你看我很脑就是很抓紧什么东西，可是我犯了很多错误，这些错误让我觉得，太可惜了。我是你看我们孩子浪费很多年，太可惜了，而且很多事情是文化造成的，并不是说我但笨，是，并不是说我那个，对不对？像他，比如说他17岁之后，你怎么帮他安排？就是他哦，高中对，毕业了，对，18岁那个。十几岁以后，我们知道上 college 那个路也是不行的，因为你跟他谈过是不是继续想读书，他肯定不行，他不要。然后我们那时候才决定说，我们应该找一个 job training，OK？然后我们才知道 OPWD，还有知道 Access VR。那么 Access VR 这个 service 呢，是学校我们有对口的，但是我很敏感学的。校结束之后去，学校结束之后是去哪里？是。它是这样的，就是你在我们如果是你有75学区的，或者有 IEP 的学生，IEP 的学生呢，在你的离开学校，比如你21岁离开，那就2岁，18岁到17岁，老师呢就是 transition coordinator 呢，应该会给你介绍，就是在纽约市，包括纽约州，它有一个 Access VR，就是我们中国人讲的职业培训，right？职业培训。这个职业培训呢，是专门给 disability 的学生的。OK，职业培训就是给你技术培训啊，上那些课啊，然后你就可以学到一定的职业的技能，然后你就可以去找工作，对吧？是这种的，这叫 Access VR，是每一个就是按照 How to spell? ACCESS VR，然后等一下把网站拿过来。ACESS-VR 就是 vocational training，dash 什么？ACE dash，ACESS，哦，还有我来打好了，S，好，你的 chat 在什么地方？chat 那下面有吗？下面有吗？
OK OK 我看到了 OK OK ACESS AC 应该是 ACESS OK 嗯 dash 啊对啊可是 AACESSVR 这哦 VR 就指的是对就指的是嗯就是就 continue C 就是 continue education Yeah. agency of continue education 什么什么 service 然后呢，VR 呢就是 vocational rehab，right？嗯哼，哦，rehab，康复训练 rehab，OK？那么这个是第一个你要去联系的，你要一定要在你的学孩子在毕业之前一个月啊，就一年开始联，再早他们也不会那个。一年以后你要跟他联系什么呢？他们的这个标准就是要看看你这个孩子有没有独立工作能力的。嗯，OK，因为你要去参加 vocational training，都要有独立工作能力的，right？如果有独立工作能力，他们就会资助你去参加某些，因为很多学校都可以免学费啊，可以包括你一些补贴啊，什么东西去。哦，怎么样的学校？有这就种比学方校？说有职业培训，有烹饪学校啊，有烹饪有学我校？知道有这个，那个 hospitality 就是旅馆，培养旅但是馆都服有务针人对员特殊啊。孩子去设的学它其校哦。实是 open to everybody，但是。这个，如果你是 Access VR 的话，那么就相当于 Access VR 给你出钱，学费啊，是这样的。在很多，它下面有很多的，包括那种打字啊，就是 Office Work 的，包括 Medical 方面 Medical Assistant 的，它有很多这方面的。我们这叫职业技术学校嘛，OK？哦，对，你进去一个，这是第一个好处，就是说你可以免学费。还有一个对。好处呢，这种学校一般都可以提供你。带薪实习的机会，就是 paid internship。哇，paid internship，比如 paid internship 就相当于一个完整的工作经历的，你就可以找工作了。因为这种学校它不光是只是培训，它可能自己也开一个什么什么的公司，或者很多公司有联系的。如果你有 paid internship，相当于你有工作的能力了，那么你就可以直接去找工作了，right？对，就这都是一条线的，就是下次就是，上去。哎，明所以这白。是我们在纽约最好的一个。如果你孩子有独立工纽作能约州、纽约市都有，力，纽约州，这是州的，整这个不是光是州纽约市的。的，这是州的，这是 state 的，就是教育局 state 的这个服务。明 OK，所白，以长岛那个都有都，right？有，所以你而且你们每个学校它都有一个专员 coordinator，你可以到长岛去看，它是有几个 coordinator。他的电话、工资都有，但最好的就是跟你学校的 transition coordinator 的联系说，我们的 Access VR 专员是谁？因为你要跟他谈，他要看你孩子的表现怎么样情对，况，right？那一年之前就可以去弄了，因为我们还讲了，等一下我们再讲一个，因为你并不是说你想你孩子有能力，人家就认为有能力，对不对？人家要通过他的观察，最好的呢是要去通过一个评估。就是 evaluation，哎，叫做综合职业能力评估，哦，综合职业能力评估。就 diagnose，就是应该 DVE 吧，就 DVD。vocational evaluation，啊，导它所呢是谓它的 vocational，vocational 就是职业方面那对样职业培训 evaluation evaluation 了，DVE。对他们。他这个怎么呢？他一般来说要有10天到15天的时间，你的孩子过去跟他们近距离的接触，每天大概有对。7、8个小时或者5、6个小时在一起，然后他就考察你很多的这些能力啊，你的沟通能力啊，你的这些能力啊，你是不是 teamwork 啊，一些能力，然后他最后会一个评估报告，说你这个孩子是不是可以达到独立就业的程度了。对吧？哇，他这个评估这么久啊，七八个钟头。对，他要好几天的，他不是说光是做那个东西，他要带你到一个工作当中去做事情，然后他观察什么东西的。OK，那就你是正我们式的应让该他，十五天，哦，我们让他正带式去。就十五天，我们要不要跟？你不能跟的，你哦，不进能门跟。都不能进的啊，你不能跟的，家长不能看都不能看的，所以他们要完全独立的，有 professional。Evaluation，OK，、OK，明我们白。那时候呢是好像是5天的，因为我正好是凑在一个
spring break，他们也想在 spring break 弄啊，所以他们就加一点那个时间了，adding more hour，但他的五天给我结束的他是真的有把它放在实际，OK，yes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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操作的工作上做，而且不同的工作，真按的道吗？理那是看你不同的工作，有的是 office work，有的是 little labor 的 work。有的是这种 management 这种这种他有两部分了，一部分是就是 communication 啊这种 skill，还有一部分工作就看你实际工作当中的情况下怎么样跟人家合作啊，怎么样东西就，所以他要长时间有这个，他要需要很多不同的这个，他有不同的场合、不同的 skill，还要跟对，等一下让他弄一个 schedule 出来，就是说，哦，我们今天是去这边，然后干嘛，yes。干嘛干嘛，然后对之后对，是去哪里这样子。对对对，他有哇，不同安排，他有不同嗯哼，的东西，我们不知道具体内容，但是他会最后给你解释的啊，这个评估是什么，那个评估是什么，但做的时候他不能看，我们也不能进去，所以，那像以前我们在学校 IEP，我们家长是可以说，哦，我要怎样怎样怎样，对不对？那像这种职业训练就不一样了，就是我们还是可以参与吗？不能参与。这就是一不个能美国是非常吗？非常重要的一个东西。你所有的成人的职业培训，从培训也好，从工作也好，你家长都不能容许再找的。他们要把你赶出去的。因为很多方面的原因，一个可能也是他有很多的这种 privacy 的这个 policy 吧。OK，因为你参加职业培训，你就是孩子成人了，他有很多的privacy 方面的东西，这是一个。另外一个东西很多情况下也是因为工作地方它有保险 insurance 的 safety 的考虑。那我不懂了，因为这些孩子，我们的 custody，我们还是变成，我们还是他的监护人。OK，对啊，你监护人是出了问题有监护人嘛？OK，right？你出了问题，你什么东西监护人呢？但他职业培训的时候，他就是。现在按照现在的这个vocational training vocational rehab 的话，现在 vocational rehab 它就是认定你有独立工作能力，有独立工作能力，当然有独立的自我决定的能力的，他才会对，去进到这个 vocational training 系统当中去。了解，如果你觉得没有这个能力，他们就会拒绝你。所以这也是我们一直在跟政府倡导说，你现在 vocational training 完全没有考虑到。我们的自闭症以及 development disability 的需求，因为他们的沟通方面是有某些方面的问题，那么你要有不同方对待。他们现在 vocational training 完全是以那种肢体残障的，也就是他脑子都很清楚的，他可能手脚不方便啊，什么东西，是来，哦，他那个 bar 非常高的，所以为什么那么多人都进不去就fail，到？OK，像就我这 fail，种自闭症孩子，他也会。开小车啊，我有多动症啊，有什么他会开小车啊。有时候你讲的话，他回答不了啊，或不直接了，人家就说你这个人不行。真的啊，所以他所以要进门到这槛个很高。vocational 去，所以我跟你讲的是，所以说为什么自闭症的这个失业率那么高，这其中也是个原因。我们跟 OPWD 反映的时候，我们就在考虑，包括去年我们到那个纽约州议会的残障委员会作证。我就是讲这个东西，你们看，我说我这个孩子要找这工作，我经过了我们所有的 traditional 的这个政府提供的跟 training，可是你们这个 training 方式是不适合于自闭症孩子的或者发育障孩子的。我孩子有工作能力，等下我讲，我们有工作，我证明他干了，对吧？可是如果我要跟着他那个系统，我是实在是做不了，实在是达不到。有没 OK。有可能就是说，就是那样子的工作场合，因为他就像那个 Temple Grandin 一样，就是说，他有一个可以舒压的，比如说他 release 他的那个，就是他不能控制自己的情绪嘛。那如果他能够控制自己的情绪的话，应该也是。可以的吧，就是说，可能在那个工作环境有一个他舒压的一个小的房间，或者是什么样子的东西，有没有可能？问题不是这个问题啊，问题还不是这个问题，问题还没有到还没到那边，就还没有是到东那西个没东西，开因为问始，题就 bar 进不去，他根本就觉得你不不行。qualify 他的东西，所以你连这个机会都没有。你要说要有情绪问题，他也是工作当中
遇到问题，他可能出现问题，对吧？这个我们也后来也经过，他根本就没有这个问题。他认为你们这个孩子的话，根本没有到这个就是 vocation training 所应该具有的沟通能力，也包括一些自我的这些控制能力方面问题。所以他们就会，因为我们是，因为我非常明确，那时候非常明确，因为我非常知道我孩子尽管是他这个得到了 diploma， 可是他的很多能力方面，包括我们前面讲的自理能力，自理能力啊，包括沟通能力啊 ，communication 能力啊，包括有什么问题他有提问啊，啊我这不能做啊，包括什么这个都不行的。所以我那时候呢，我非常的，我已经跟 XVR 讲了，我说我并不希望马上让他到这些学校当中去，我更希望的是得到 pre-vocational training。所以我们做职业培训，也就是 DDR， 他会给你三个，一个是你够工作了，一个是你能够培训的，还有一个呢就根本不够这个工作的培训的。OK， 那么如果是你够独立工作，那么就到 XVR 系统去。就开始这些学校啊可以工作，如果你不够的话呢，他就会打回到 OPWDD 去，因为 OPWDD 就是负责，到原则上来讲就是负责你不能达到工作能力的人需要进一步的培训，那么就回到 OPWDD 下面去。OPWDD 来提供叫做职业前培训，就 pre-vacation training。 Pre-vacation training 他就给你提供那些 soft skill， 那怎么交流啊，怎么沟通啊。所以说我们那时的目标就是想给他最好有个一年到两年的 pre-vacation training， 然后再去让他去做正式的这个 job 的这些 you know skill。 对，我想这样可能更实际一点，因为如果他没有这些 skill， 他即使工作了以后他也做不了，也要更加 fire 掉，他自己压力很大，对吧？所以我们那时候就是想这个目标就是 pre-vacation training，这就是问题就来了，我们好不容易找到一个，因为第一个很少，第二个我们好不容易找到一个是 pre-vacation training 的，他要求我们参加两个星期的 trial， 就是试试看，因为他们见了很多了，你过来以后大家都，他们一定要自己要试两个星期的。他那个班呢是八个人的，就八个人这个学员，八个人学员，然后呢有教练，有什么一大堆人，一样是八个。然后经过两个星期以后，他们说我们人是不合格，他说他需要更小的班，也就是他需要更多的辅助。八个人的那个班老师管不过来，他有太多的这些问题，他们要求我们去更小的班。OK， 就是更多的辅助。可是更小班就找不到了 ，OK， 找不到了，就是一般的机构就不开了，因为你觉得八个人都弄不了的话，再小的话，你就好像没有明文说不考虑，但是我们事实上就找不到了 ，OK，就是我这条路死掉了，我这条路 OPW 就没办法，我只能送他到 day rehab，day rehab 呢就每天过去跟夏令营一样，就是他也玩得很高兴，可是我们觉得这样浪费时间嘛，对吧？所以那个时候的路我就给堵掉了，就是我想从 OPWDD 下面得到 pre-vacation training， 通过 pre-vacation training 得到一些 skill， 然后再到 XSVR 去上职业学校 ，OK， 通过职业学校再找到工作，这是最好的路，对吧？政府都给你安排好了，可是对我们的孩子没有办法。像文森他，即使他能够高中不管怎么样读完，他还是达不到基本的 pre-vocational training， 因为这是 autistic 跟 ADHD 嘛，这个实在是太干扰很大，人家也没有办法，人家觉得你这个孩子不行，对吧？所以那时候我们很痛苦，就是一下子卡在那儿了。我又不甘心让他每天去像老干部一样，像夏令营一样每天去 you know daily program， 他也觉得无聊，他也觉得他后来觉得无聊，对吧？所以那时候就把我们逼着这条路死掉了，就是 OPW 它这个体制不适合于autism 这个孩子去工作，就这个地方我们就碰壁了。在高中是不是也有 pre-vacation training？ 因为有啊，如果这就是如果你前面 IEP 你制定的目标是要 pre-vacation 的话，他们就会提供这些。
我们当时 IP 目标是让他高中毕业，嗯，所以我们为了保证高中毕业，很多 privilege 呢，我们就不要求，人家也不给我们，了，哦，对不对？因为你们上课就很忙了，弄信，right？对，所以上呢，课。就是我们讲的，就是你第一个你要，你一定要确立一个很目标，你的目标是什么？你早确定以后，老师就知道怎么给你去安排嗯，东西，因为很多事情就只能做一样，不可能做两样东西，又不又去做 vocational training，又要考试这个，你没有那么多时间的，老师也不会那么安排的，因为这个 too much，right？时嗯，间精力都有限的，所对以啊，如果是你呢，你就你，嗯，say OK。对啊，就是我们当时就是这个嘛，就因为我们当时跟他们讲了，说我们希望他有高中毕业的，所以老师的全部的精力都用在他把课时都完成，把作业都完成，把考试都过掉，拿到学分，对不对？然后他就可以毕业，嗯，所以我们就对，根本就没讲到什么职业培训啊，什么根本没有嘛，是吧？嗯，明白。所以呀，因为我的女儿现在在高中嘛，所以她其实高中就是在训练，她前面两年是他们就是说在学校训练，然后后面两年就是会已经会开始出去了，会开始出去跟外面的一些一些可能是连锁或者是什么样子的。是店的，什么，就是开始合作，然对，后而且他们最近是本来他们是做到21岁嘛哈，现在好像有法令说要到22岁，他好像可在以说，对，在说，对，还在说，对，有可能到22岁，对，所以对，对。就是等于说他在这个他高中的环境，他就是可以就可以学到一技之长了。他现在开对始去 serve 咖啡啊，然后就是去接触人啊，这样子。所以这是完全不一样的那个，对，完全是不一样的。但我也相信说，我们群里面一定有很多那种，就是，完全就是高功能的。然后这方面，我们可能以后我再看看有谁可以分享。但我们就针对 Vincent 的情况，所以他那时候就是你之后是他是怎么找到就是现在的工作？OK，所以你嗯。看，我们那时候 desperate 嘛，就是 OPW 这条路 OK 是走通了，那我就想办法，然后呢，我就看广告啊，看什么，我就走访了很多的这些社区的 community 的这个 agency，给提供这些 local 这些培训的，包括到 Jamaica 或什么，我就走访很多。后来我就发现了这么一个，在纽约市 New York City，New York City 因为他知道有很多年轻人就是辍学了，就是不上学了嘛，对吧？就是他要么就是考试不好，要么就是家里穷，要么不想读书，他就待在家里嘛。纽约市政府叫做就是 Youth Development，就是青年发展部，他非常怕这些孩子在家里待着没事干出事情，所以他就开了很多这些职业培训的班。这个职业培训班呢，不光是免学费的，而且你每天上课，他给你钱，15块钱。而不光是15块钱，他每天给你一张地铁卡，他就拼命想吸引这些人去。然后我去看他那 qualification，他没说你这个 disability 就不能参加的，美国人也不会这样说，对吧？有歧视的。他只要求说你有这个，英文、数学能力能够到6年级差不多水平就可以了，他也没要求你有高中毕业文凭之类的，对吧？然后我们说，要不可以试试看啊，然后我们就。一直到了 Brooklyn，我们在 Queens 嘛。你看，我到 Brooklyn，我才找到一家愿意跟我们谈的，到 Brooklyn 去。然后呢，他一谈，他也不知道。然后他说我们有高中文凭，他就很有兴趣，对吧？他想，因为他一般没有这种高中文凭的人。然后他给我的一个表格，我看了我就很想笑，因为他表格都调查了说，说这个孩子有没有吸毒啊，家里是不是 homeless 啊什么。所以他是针对那个区类哦，的人。针对那所以他些看我人，们这样的话，他高兴，他很高兴，说你这个很乖啊，家里情况都很好啊，对吧？所以他就给我们收进去了，那所以些他就孩子参加了这个，很难照顾的。对呀，你像我们，我一看我便签表，我就笑，我说哎呀，这个我真是来对地方了，这东西多，他有很多啦，比如说你家里是不是有这个domestic violence，right？就家暴的，家里有个吸毒的，他自己有个吸毒的，OK，家里是不是 homeless 的，OK？因为其实这些孩子很多是辍学，是因为家里
条件是太差了，所以他没办法，所以他们是想针对这些孩子，就没想到我们凑进去了，所以呢，我们他就在那儿顺顺利利的，就是读完了，因为他还是听话的嘛，对吧？后来老师跟我说他是班里面最聪明的一个，他是班里最聪明的，我说也没关系，对呀，对呀。然后你看弄完以后，他又给他一个带薪实习，在布鲁克林带薪实习的工作哇，机会，带薪实习。对，那时候 Vincent 会自己坐车是吗？没有啊，所以这是 second one，我等一下我再跟你讲啊，second one，因为我们挑战很多啊，对吧？对，啊，对，对，那么你刚才讲了，他当然不会坐车了，所以你看我们他那个培训班大概是5个月吧，所以5个月我们就每天就带着他，因为我们的路线都是确定的嘛，就到什么地方转，什么地方去转车，他要。我们从家里过去要一个 bus，两个地铁，单程的话2个半小时，单哇，one way 2个半小时要转车嘛，来，那在那边训练多久？我们训练了半年嘛，半每年就天？是每天带他去看他怎么弄，差不多到最后4、5个月的时候就给他分了，比如说他在前面走，我在后面跟着，看他什么地方转车我就跟着，对不对？这后面再你改也在善顺就便是。训练他。对呀，就是一点一点，因为他还是定点的嘛，他不用 flexible 嘛，就是每天都是在这一个站台下，那个站台转车，什么车，他都这些都是他其他不会嘛，他就会这个嘛，对吧？明白，所以到后来实习的时候又是好几个，就是2个月多少月，然后呢，到最后找到工作的时候，他就开始自己坐车过去了，自己完全自己去了。那是我哇，们最大的成就啊，就是每真天，的，啊，就是非常的，但是这是我最理想的。你看他每天早上我们上班去，他自己起来，他要知道什么时候起来，我饭给他做好了，都放在那里，他自己吃饭。吃完饭以后，他要知道什么时候他一定要走了，因为路上要足够的时间你出来。他把我们准备好的午饭带好，放在包里面，然后他就上车坐巴士，然后呢坐地铁转。上班以后，中间他吃饭都就拿出来吃饭，他不用到外面去，对吧？下班之后再坐地铁回来，自己回来。OK，所以他每天从早上去到一直到晚上才回来，所以他的每天在外面的时间就十几个小时。哎，所以这就相当于我们普通的工作一样了嘛。他尽管他工作的时间只是4个小时，但是他在路上花10个小时，住到路上花5个小时，五个对。小时，就他每天，所以他每天就像很充实的嘛。我们那时候想的是最理想，差不多半年嘛。就他第一个工作合同就5个月的，就5个月。那时候我们是最理想，当然我非常担心哦，路上车出事情啦，因为他有 GPS，我们看着他，你什么不动啦？哎呀，我们那个担心死了，他又不会主动打电话，哎，那是吓死了。但是还是熬过，大部分时间还是很按时的。我们可以看到每天就看到他那个。GPS 在哪个站停下来，然后在某某，所以我们就知道他一路上每天都看那个 GPS 的跟踪的，所以我们就知道他基本上没问题，也只能这样，因为你不可能一直带他去弄的，我们弄了差不多带他差不多7、8个月嘛，每天都这样，对吧？也不行啊，哇，这是对啊。那他现在等于说就是，他都固定那个工作吗？现在？不是啊，所以你看，他第一个工作是只是拿了5个月的，就是临时工嘛，叫地班的嘛。因为那时候布鲁克林嘛，我们想转到皇后区嘛，right，近一点嘛。然后呢，当我们找到工作以后，因为一开始你看我的 OPWD，他不批准的嘛，就是不给我们这个 privilege training，包括 employment 的嘛。我拿到了工作了，我马上就打电话给。OPWD，我说你看我儿子拿到正式工作，啊，他们一听也很高兴，说啊正式工作了好，他就可以拿到 supported employment 这个支持性就业，对吧？这支持性就业呢有2个，一个呢是给他提供 job coach，job coach 的钱是从这个支持就业来的。如果他 job coach 当中，如果他工作丢掉了或什么呢？他又回到他们公司的 job club，然后呢，有这个 employee service 呢，给他继续找工作。
也就是说他基本上就是一辈子可以在里头进进出出。OK， 那么上面呢，如果只要有 OPWDD 的那个 support employment 的给他呢，他一直可以 job 丢掉也可以再回去去做，嗯哼，对吧？所以你看我一开始想做这个，按照他们的路走不通嘛，所以我就后来他找到工作了，我就理由了，你说他不，他正式找到有 job offer 了，你应该给他 support employment。所以你看他就，而且这些机构大家都是一起服务，他就是 AHRC， right？这是很大的机构嘛，大家都知道应该怎么弄。哦，AHRC 真的吗？它是 AHRC 下面的公司，包括职业培训。AHRC 真的很大，他们什么？他们包山包海。他的公司就是叫 Hudson River Service， 就是 AHRC 下面的一家公司，专门给就业的，主要的任务就是清洁的。所以呢，他的清洁工合同呢都是政府的合同，来。所以我们可以岔开讲一下，在纽约呢有一个州的一个法律，其实也不能叫，它叫 priority list， 就是你这个残障企业、退伍军人企业，包括少数民族的这些企业，在政府招标的时候它优先权。所以它的政府招标的时候，它就这些公司就第一个去招标去，如果这些公司没有了，它才会到 open to general public， right？所以你看他们这公司，你看这个每个政府的公司，它都有一个清洁工的合同嘛，它要承包在外面。对，所以像 AHRC 这种大的机构，它就拿到了，所以他的工作环境比较好，非常好，工资也很高，就这个道理，因为他是拿到政府清洁工的。那我想再问一下说，比如说他们这个机构的，就是 Vincent 的工作的机构，里面有多少比例是特殊孩子？原则上就是全部是特殊的哦，全部都是 AHRC 就是服务 IDD population 哦，了解。只不过它里面的人的功能全部都是，对，它 suppose 都是，但是程度会不一样。它里面呢，在公共当中，它的程度是最低的，嗯哼，本身程度是最低的，所以他一开始上前面上两年班的老是出事情，人家要把他辞退，这个道理，因为人家的什么叫做程度？等一下，什么叫做程度最低？就是说你的独立能力啊，你的沟通能力啊，都什么东西啊？哦，其他的员工呢，可能也是有这种各方面 disability， 但他不一定会是自闭症，他也不一定会像他那样，就他是程度是最低的。他所谓程度最低，是不是 Vincent 不喜欢跟人家说话？不是这个。不是这个，就是你在一些服从指令的时候怎么样去理解人家的指令 right？ 怎么样去遵守这个人家的给你的这些要求完成，你如果是你不会做不好或什么，你怎么样跟人家沟通，跟你的这个同行啊，跟你的 leader 啊，跟你的甚至 client 去沟通解释什么什么东西，这些讲到最后就是 social skill 了，就是核心能力，我们讲的 communication 的核心能力，对，就可以看出来，完全是，其实他做一个最基本的简单的清洁工，他也需要这些能力，因为没有人给你一直在边上看着你教你，对吧？是这样的。就是等于说他一个 leader 带这些人去做清洁，他可能就啊，你负责这一块，你负责那一块，他要能够去听，然后他去做，这样子。对对，这是所谓的 supported employee 就是一个前提，就是说你这个人呢，一开始可以帮你上手的，上手以后大部分时间你自己要去独立做的。如果没有这个能力，他们就认为你不合适合于这种，那么我们会叫做 sheltered employment， 就是那种庇护工作，有更多的看着的，所以现在的按照 OPWD 就是 supported employee 呢，就是你必须要有独立工作能力，人家可以帮你，比如说一个星期来一次，一开始呢就前面呢多给你指点一下，后面呢可能就是一个月来一次，一个月来两次，就是看你看看有什么情况去弄，但他都希望你自己学了马上就能做的，如果达不到这个能力，他们就不会收你。OK， 对呀、所以他还是有这种独立工作能力非常重要。明白，你可以在家里教他做啊。就是你知道吧，这些孩子就是家里你做的再好的话，
他不能去 generalize 的外面情况下去，而且在实际工作当中有很多突发的东西去。对，有突发的东同感，西，有突然之间这样。领导叫你做什么啦，或者你客户说：“哎呀，这个地方脏了，你来扫扫啊。”这种就看出他的灵活性的东西，他没有这种意识说：“哦，我这个地方脏了，我主动去扫。”他现在还做不到，他要跟他人家讲了以后说：“哎，你过来扫一扫。”他会 follow instruction，但他不会 initiate。OK，他没有这个观察能力，包括这些灵活能力，说：“哦，我看到什么脏了。”哎，我是一个 janitor，我应该去弄。他没有这种，他没有这种，这也不是你全部能教，你教了只能教一点东西。但是这种在实际工作当中，其实他非常非常非常简单的清洁工，他就扫地、抹桌子的清理、厕所、卫生间啊，就是清洁东西。他还是有很多的突发的东西，就是他还是要靠他可以自己去处理那些问题。所以 AHRC 他们那边的话，就有很多的 job，因为我知道像我们学校之前有，我们 set up 里面的有个妈妈，她的孩子就是学，电脑方面就很强，她只是不喜欢跟人家沟通。然后 AHRC 是应该有包括很多吧，不只是说只有这方面，对。对，他也包括很多，他甚至包括他自己各部门办公室，他会招收一些这些 display 文的员，东西，对，文字人他都有，他都都有。有，要有，他有很多不同的机构，不同 location，像那个 Nassau County 的 HRC 是非常好的，也是他们就是哦，最大的一个，真应的该是啊？最大的一个 branch 吧，他们哦，做就得非是常在那好，个各方面 Brooksville 工作那都非常边，好。你说是在 Brooksville 那边嘛？对不对？他那个校区。它应该有好几个 location，不大清楚，但我知道，就是那个呀。DHRC Nassau County 是一个非常，他们组织了很多活动，他们的那个组织 organization 非常强。对，他们其实到处也都有地，然后是的，有学校，然后有 summer camp，什么都有。对，有然 summer 后，camp，有这个对，工他们也厂，做很这个多。他们还有一个大学。就哦。是有个对他们有一个 program 在 City Manhattan 的，就专门给 IDD 的孩子去上大学的课程，就他们办的，所以他们的很多的课程都会不一样。但他是在打那个叫什么一个什么 program，我们可以查到的，就专门有这个，所以他非常对他还有这个 clinic，他有这个医那个医护所，他有医务 clinic。所，还有 clinic，就是我们叫 Chapter 26，OK，哦，真的啊，就是全部专门的设计，就是给纽约给这些残障的，尤其是 ID 的机构，让他们来办这个医疗，就像我儿子那个 YAI 的一样，也是这种性质。它不是像医院啊，或者是像 community 什么 health center 那种性质的。那么这个呢，有个好呢，因为他们里面人呢都对这些孩子非常熟悉。所以，我现在这个都转到这种，因为一般的 hospital 都不行，一般 doctor 都不行，大理还是不行，所以我都转到这种 Chapter 26的这个 clinic 他们去，因为他们非常了解他。所谓的 Charter 26是一个学校，还是一不个是，就是医护，就是医护？哦，clinic，就是 clinic 叫 Charter 26。应该是叫，对，好像叫 Chapter 26，就它是根据一个法律。说我们容许在 IDD 的机构当中成立自己的medical 的 service 的这 clinic，right，专门为他们服务的。所以呢，他们这些 clinic 呢，他们统一名称就叫 Chapter 26。那么在大的那机这构个，呢，有 YAI 有 AHRC 有，其他的我不知道。OK，就是很大的机构才会有。哦，很大的机构，OK，所以这些就是专门训练孩子去 clinic，就是，No，就是里面有医生护士，就专门给他们看病的，哦，你是说这个是给他们看病的就是一个 clinic，就是，support。一个医护所，所以他们这些人呢就不用到外面去医院去看，他们就专门给自己的这个 IDD 的人的病。哦，真的啊！对，而且我看到的都是年纪很大的，就是跟我年纪一样大的人进去，那么他们的父母应该都已经早过去了。然后他们要么就自己去，要么就人家带着去。然后里面的工作人员一进来，
一出来就都知道你是谁，都会打招呼，所以就知嗯道他们这些人对他们的了解非常了解，因为这个嗯非常重要，因为这些人有什么问题他自己不会表达，他需要你对。自己观察或者观察。你到医院去什么，人家没有这个时间，人家也不跟你了解，right？所以我现在为什么都搬过去，我就在看中这个。第一个，他们对非常了解；第二个，他有一个长期的关系，所以他们就知道。OK，哦，你的儿子他有什么问题，他就知道，对，嗯他有个 record，他们就会主动去帮他去做。因为你让我儿子去医院，他都说 no no no，他不高兴的。问他有没有问题，他都说没问题。人家他想赶紧逃嘛，他不想看医生逃嘛，他都说 OK OK OK，他不会跟你讲哪里痛啊什么东西，对吧？所以呢，你想，我们等我们老了，我们不在了，谁去看？所以他就有这种的服务跟机构在那里。我觉得纽约还是很多哈，方方面面都很齐全，都很齐 Yes，Yes，Yes，这是呀，不是因因为为我们比我们更老的那一代，他们就遇到这些问题了，对不对？对，他就是自己老了，我孩子怎么办？他就遇到他自己。所以你看，AHRC 啊、Y 啊，都是那些老妈妈那时候。去弄，就孩子没地方去，尤其是犹太人那种孩子没有地方可以收留，他们就自己创出来。所以呢，你看他们做的东西就是我们要做的东西，就是。明白呀，我也希望我们华人有一天，我们也可以自己做一个什么东西出来，面包店呐、啊，什么之类的，是的，这个确实是他们非常了不起。他们也是逼出来的。那个时候，他们成立七八十年了嘛，在七八十年之前的犹太人也受到非常的歧视跟排挤，哦，哎，对，是那才。现在我们很多纽约很多的犹太医院，为什么会有那么多犹太医院？因为那时候的犹太医生找不到工作，所以他们就自己开医院。所以哦，我们难怪，的是的，像那个 Jewish Hospital 啊，一开始都这样来的。就是犹太人医学院毕业以后，没有人医院没有去雇佣他们，所以他们最后没办法就自己开医院，因为看觉得自己办可能会更好。你看那个现在的很多的医院，大医院、犹太医院非常好，就是这个啊，对，Well，改改本来叫做 North Shore LIJ 嘛，现在哦，变成是的，North 原来 LIJ。是 Jewish Hospital 对吧？现在叫什么？他们的服务是真的很不错，是的，对，是的。呀，是的，啊，很开心我们讲了一个小时了，我在哎，想说，没问题，我希望这样讲，因为我们这样可以更深的沟通。没错，因为其实因为我的孩子正在高中，所以是，我知道学校有很好的安排，但是对，总是会对未来还是有很多的未是，知，然后可能陆陆续续都会来，所以这样吧，我觉得。冯斌大哥，我们看看有没有人有什么问题，他们现在面嗯。对的问题，然后想要问你的，好不好好？的，好，我们开放，可以问。那就是说你们有没有什么问题？你们现在自己有遇到的一些困难啊，什么都可以问冯斌大哥。有没有人要问？你可以把你的 speaker 打开，诶，可以打开吗？可以啊，大家都应该，你们有这个，我看有的人已经打开了，没问题。哦，好的，那就好呀。有人要问吗？请问大家都是住纽约吗？应该是吧。对啊，我们希望纽约，不然的话讲话都听不懂，对吧？对，什么 OPWDD 啊，什么 YAI 呀？Hello。Hello，点、yeah？Hello，你听到吗？听可到，听以。到，听到。哦，哦，我你想好。问一下呢，我是刚刚我儿子他现在还在小学了，所以还比较小哦。那我是刚刚拿到那个 OPWDD 的那个 eligibility，但是呢，是怎么样去拿他的服务呢？你孩子几岁啊？他还在，他现在是5年级，哦，所五以。年级，哎，那因为呢，我得到的信息是很 conflicting 的，就是有人跟我说，你一定要第一步就要去拿一个 care manager，但是 OPDD 那个 funder 他们就跟我说，哦，你要想什么，你就直接打电话给那个就是那个 facility，
跟他们说哦，你有 OPWDD 啊，让他们你要不要收还是怎么样子的？你那个，对，其实这个问题我们下次可以讨论，因为 OPWDD 是一个很大很大很大的一个主题，它真的是很大，因为它还牵扯到说你之后还可以申请那个 Self Direct 之类的。然后你有 OPWD 已经是拿到那个 waiver 就是 Medicaid 对不对？已经是拿到 Medicaid 了。我应该还没有拿到 Medicaid， 我们真的是刚刚收到那封信说，你儿子是有那个 OPWD 的 eligibility， 那么就是那我下一步是，我知道我儿子他还小了。你下一步这样，你下一步呢？你要去找 care managers，care manager 你要去找这个我们有叫做 COO。OK，CEO、okay, 呢是七个大的机构专门提供，你一定要有 care manager， 这 care manager 将来会帮你将当你这个孩子的一个经理人一样，帮你找服务啊什么东西都行。冯老师，我插一句嘴、嗯，这个妈妈你住在哪个区？哦，我住在 NASA。嗯，哦 NASA， 跟我们这，嗯，对你帮你申请 OPWDD 的那个机构就可以帮你注册，就是加入一个，一般都可以帮助你就找这个公司哪一个 CCO， 你这就是冯老师刚刚讲的，找到这家公司以后，那然后他会给你指派 care manager， 派了 care manager 以后，很多事情 care manager 会帮，就是你的这个一步一步来就行、是。因为现在好像有点改变了。就是他帮我申请的那个人，他说我不需要去找 care manager， 所以我就很乱。你一定要有 CCO 的，你没有 CCO，、你能拿到的服务非常少。哦 ，OK， 哈，这个是应该的，就这个渠道就是也能帮你去、申请，帮你规划，这是你应该拿到的，所以你不要去听这些，可能其他的是针对某些服务当中。有些服务可能你符合资格不需要，但长期来讲你应该有 care manager， 然后这 care manager 会帮你统筹这些安排、okay. 你们每年都要可以开会，你可以提出要求，他帮你制定计划，他帮你这个推荐什么东西，对吧？好，谢谢，因为我就是有点乱，因为刚刚拿到，所以他们给资料有点不是。接下来应该是你拿到 care manager 以后，让他帮你申请 waiver。对，嗯，刚才讲的 waiver，OK，waiver 拿到以后呢，很多服务都需要 waiver 的，所以你就可以。就你们说的 waiver 是不是他要申请那个 Medicaid 的 waiver？ 对，就是 OK， 你 OPW 以后呢，就相当于他符合 Medicaid。但是呢、Medicaid 的很多服务叫 HCBS waiver 呢，它是有申请了 waiver 以后呢，你们家庭的收入跟没有关系的，就它可以得到很多的 Medicaid 的一些服务。OK， 好，这个是就是一步步下来了，有了这个 waiver 弄好以后呢，将来很多服务都是可以从他那儿支付的，所以这个是你一定要去做的。对。OK， 好，谢谢。Yeah, 比如说 summer camp 啊，或者是那个就是很多课，很多课，游泳课、音乐课，或是什么的。对的。OK， 好，谢谢啊。嗯，好，我们尽量 focus 在今天的主题，就是讲的是比较是大孩子的哈、然后下次如果大家对 OPWD 有兴趣，我们可以再找人来讲。对，就是还有没有人有问题？我想问一些 SSV 申请 SSV 需要看收入吗？还看什么？看收入。不，这是给残障人，这个是给就是如果这孩子有 IP 的话，给这是应该他们跟没有关系，跟这个跟收入没有关系的。OK， 好，谢谢。这算是教育局的。孩子有收入还是这个家庭有收入？家庭。哦，当然收入没有关系的，这是、就是他还是算是公费教育当中的一部分，对 ，public education 的一部分。呀、嗯，免费、谢谢，就是免费的教育的部分，对。还有没有什么其他？有没有人有其他的问题？
哇，他们都没问题哦。那给我吓住了，呀 我今天我受益很多。you know，很多事情这样的，就是Phoebe，因为一方面呢是很多的情况的改变，有些东西可能我过去的可能不一样，另外更重要的是我们每个家庭都不一样，然后你要从自己实际角度去考虑，对对，吧？我觉得你说的没有错，这是最主要，这也是你讲的这些话，我非常赞同的。然后呢，你说这个程度决定了结果，对吧？然后呢，我们再找资源，你大致有个方向了以后，不要像我那样一开始高中时候我糊里糊涂的，我就认为他可以上大学，我根本没考虑其他东西。你看我这个几年4年当中，从某种角度来讲，就是因为现在的高中文凭，我就是挂在墙上一点用都没有。从来没有人问过我们要高中文凭的，因为它完全是按照算是 disability 的这个系统过去，那个系统它不需要你有高中文凭的东西，对不对？全部对，在 OPW 下面，什么你什么地方看到说要高中没有的，所以你看它可以工作，可以什么东西，它完全不需要。所以你像我们当时想着说，哎呀，高中文凭哪一个什么学习好啊，什么东西，其实没有。就是对我们生活影响一点没有，现在就是一个墙上的一个镜框，我们很高兴说他有一个毕业照在里头，一点用处都没有，并不是说高中毕业不好，是因为对他不合适，对他来讲，他没有到这个程度说，说我高中了以后我可以到外面找工作，可以接触社会独立，他现在还没有，他没有这个程度，明哎，白。所以他这个，所以对我们来讲，刚才我们很多。人讲我们都有这个先入的这个，你 know 这个先入为主的情况下，其实有很多的 different option，而且我觉得 option 非常不错。像我儿子现在在做工作，你看每天做半天的，然后我们的目标就剩下来把其他事情填充就填完就可以了，对吧？他也很高兴，他在这个环境当中，他你看他。他做清洁工，他又是自闭症，又是多动症。自闭症他就不用跟人家打交道，他每天做的 routine 都一样，他就很高兴，对不对？每天上同样地方去做同样事情，他就很高兴。多动症他坐不住的，你让他坐 office，他肯定要他动动。你看他做清洁，他每天要跑来跑去，跑来跑去，他也很高兴，对吧？所以你让他换工作，他不换，他说不要，他坚决不要。他喜欢，而且他一做可能会做十几年，现在已经做了5年了嘛。那他可能就是已经一辈五子，年了。他可能大部分这个生命当中大部分时间都会做同样工作，我觉得他也不会烦，因为他很高兴，you know right？所以他有他的生活方式，我觉得挺好，对吧？就挺好。这 you know，你像你女儿、你孩子那样，他说不定他可以找到自己的方式。他不一定要去，他如果他能上大学，他非常大好了，他很高兴。他出大学还有其他的很多我的早就放方法，弃了对，名字，对吧？没有没有，你我看我们们，小对啊，孩子小我们的时候，我们是努力让他可以是学的。多少算多少。可是真的到了，比如说我的体认是差不多到五六年级，我就差不多知道他的程度了，就是他能不能上不了，那就说实在的，我也没有那么 care。那时是的，候还有很多家长一直在想说，我还是要把他逼上去。然后五六年级那时候还是要把他逼上去，但我觉得你逼的话，就是两边都不开心。然后我觉得有意义吗？我那时候其实也一直在思考有意义吗？然后还不如让他学一点技能或者是什么的。所以我在他初中的时候，我就选择一半一半了。我没有选择一定要全部 academic，我就说一半一半，然后到了高中就完全就是都是那个 pre-vacation 的那种setting 了，vocation Vocation，我觉得pre-vocation 这是非常非 thank 常明智的，你知道吗？因为我另外的我们在美国也支持了一些高功能的这个孩子，就在美国其他各地的，我们特别有一个大学的，就准备上大学就已经上大学的。你知道我们很多的孩子，普系孩子出问题是出在那个地方，大学了。
大学要么读下去，要么读完以后他找不到工作，精神崩溃了，很多有对。自杀的，有抑郁症的，更多的是即使读下来以后他也找不到工作，在家里。更大问题这个，当你把你孩子的要求高了以后，你知道他们遇到的挑战也更大。OK，嗯，你如果我把我孩子送到大学当中去，他大学读了以后，他必须要有一个大学生硬的工作。他的挑战也会更大。他现嗯，在做一个清洁工，他的挑战是 minimum，他应该说几乎就没有，right？所以他每天嗯。高高兴兴的回来，然后我可以要求他做大事情，对吧？我们非常明确的，给他提出要求来说，你现在要锻炼身体啊，要去healthy 啊，而且更重要的需要参加 advocate，right？你尽管他不会讲话，可是你跟着我们，你上发言，他会发，一般发言就讲三句话，我是谁。啊，我住在哪里，或者是我做什么工作，然后最后讲一句我有 autism，他讲三句话，下面就鼓掌啊，那个他自己心里就非常就是非常 encouraged，所以他就敢出去，那这是重要的，对吧？这是重要，你把时间很多时间，你不用每天为他的工作去发愁啊，或者工作遇到很多压力啊，回来他要发脾气啊什么，你把他的工作生活压力降低了，因为他事情生活当中还有更重要的事情可以做，他可以去参加社会活动，他可以养成健康的生活方式，他可以培养独立生活的能力，他可以做 self advocate，这是更重要的，对，self-advocate，yeah，啊，这更重要的，对吧？很重那我要。们总有一天要老了，我们不在了，他要学会自己。啊，有什么程度？所以我们说，我们的最终目标是让他培养成自己的 self advocate，这对，是我最终极的目标。那么那个时候，我们就会放心了。我们也老了，也看不动了，我们要死了，对不对？他留在世界上，即使有兄弟姐妹帮他，也是有限的。他很多事情要自己要敢于说啊，这个不对，我不喜欢，我不要这样。他要敢于说，对吧？所以这是你经历很多东西下来。你不用浪费时间或者太多的 stressful 的生活，你就可以在这方面给他提，这是非常重要的，是，这是可能是最重要的东西，这是最重要的，对就吧？是他能够独立，不麻烦到其他人。因为其实我们的孩子都有 sibling，对，那没有 sibling 可能就是可能有机构照顾，但是有 sibling 其实对他的 sibling 来讲也是一个负担，因为他有自己有他们的家庭，对呀。他自己要成家，他有工作，他有学习，对不对啊？对，他不可能像一个 agency 那样去照顾他，我们也不希望这样，对吧？对你肯定对，也不希望说我要为什么要牺牲那个孩子的胆儿，对不对？所以没错这没个我们大家都是共同的想法，都共同的。错，没错，呀，太好了，谢谢。然后我再看看还有没有人有问题，有没有什么问题要问的？或者你给我讲讲，我们这样交流是不是好？我不做 PPT，什么讲课一样，哎，对这呀，样大家可能会，发表一下，我们这样子，大家有没有收获？对您啊，多或者讲有没有人讲，愿我发意表一下。过来讲？我觉得这样挺好的，好像就是一个有互动的一个讲坛哦，好像你也汇报一下，然后我就冯大哥也讲得特别的顺畅，好像自己一直在那边讲，也不知道讲得怎么样。我觉得有互动，一个感应哦，那种，我觉得挺好的，而且更多带出一些内容来。因为有的自己一直讲，但是有的时候像，你这菲比这边要说的也是切入点一些重点哦，就在这重点里面再深入一点。所以说我觉得挺好的，因为有的时候我觉得这样是挺好的，也是比较活泼的。对对，冯大哥也是比较不会那么闷。我第一次跟冯大哥这样子对话。对啊，我那个其实很多事情是我非常遗憾，因为很多事情啊，你去做一个报告一样，大家都鼓掌，但是我不知道他们想什么，我更不知道就他们会不会把我们一些好的东西用到他们自己的当中去。我更希望是大家听了以后，你看，哎，他这样做的，然后想想看我会不会这样做，我是不是可以做更好？你们的孩子肯定以后要比文生好，这是肯定的，对吧？也就是你们肯定会。将来肯定会比我们更加
就能更加成熟，更加肯定，这肯定的，因为这个毕竟很多人经验嘛，对吧？这算是大家多讲多讨论一下，然后你看我们可以把自己的个人的一些需要啊用进去，这可能是对我们来讲就是我们小范围的大家熟悉的，这是更好的。希望大家多这样，大家多来不同的人嘛。是我们以后大家如果可以反映一下，我们有什么主题大家想听的，然后我们也可以试着去，或者是说有任何其他人想分享的，我觉得因为每个孩子都不一样，所以你如果把你们的孩子的愿意可以的话，就是像冯斌大哥他是很无私的，就把赤裸裸的就把他的我没有赤裸裸，我衣服的。可是说，真的是，结果我最难得的是，是经验完全线上，所有的经历完全线上。是我是觉得这个是最难得的，因为你愿意分享，因为每个人真的都不一样，每个孩子的情况，每个家庭情况都不一样，但你能够愿意分享出来，真的是很难得。有一些是连分享都可能 you know 他也不知道怎么去分享的，很多人是不愿意去谈的，对，所以我是觉得你真的是很难得，对，所以我第一个就找你了呀。那应该的啊，我说你不找我的话，你还能找谁？应该的，我跟菲比也好多年了，我们都是一直想这个怎么样最好的形式，对吧？就是说大家在摸索，但是我觉得我们最好的就是你像菲比啊什么，第一个我们了解大家家庭大致什么要求，第一个呢，你看我们越讲，大家就会想到越，因为很多事情都是一样。比如说我最大的老师就是看那些犹太妈妈他们做什么，我就想到他们现在的东西，他为什么这样？因为他们没办法，到时候去他们现在的东西就是我们想要的东西。然后呢，我们不断的跟前面那些人呢去看他们做了什么，然后就想到我们怎么样，对吧？所以就一样的，像我大一点，我做的经验，你们就可以用得上。然后你们的经验，将来更年轻的家长就可以用上，就是我们有这种社区的，大家就可以互相的交流啊，就可以很多的学习当中很多东西明白，对。哦，那我们，我也想说一下我今天的得着哈，就是说其实每个孩子他都有他的长处跟他短板，那今天冯大哥也说了一些关于他纹身的，所以说他，我觉得像纹身挺好的，越看见他越爽，越来越爽朗，越来越好，都在成长。那我觉得我自己今天就是说感受到，因为我比较对我孩子的就是期望是将来在他办公室方面文员这方面的，所以我也是在一直在这方面给他做一个在这方面做训练，但是他也有他的局限性。这是我们的愿望，我们就是努力去做。但是我觉得我今天在那个黄大哥的分享里面，我也觉得也要做一个备胎，万一我也让他也有做个这种更实际上，比如说卫生啊这些的，可能在以后找工作也是因为高不成低，起码可以就的嘛，就是可以做一些最基本的一个。哎，怎么说的？安全性的那个工作方向吧，就希望是在这个办公室啊这些的。如果说他能够在理解力、听力跟人互动之间 community 这方面都成长的比较好了，哎，他好像明白与人之间的这种互动，或者就是说将来有这个机会，因为我们也不知道这些东西是在软能力里面，是在 IQ 里面的，但这个东西就是尽所能吧。但是，要是说有个准备吧，两手准备。如果说，在这个就是这种工作上面，比如说在这个我们希望在或者就是在就是属于电脑啊、打字啊、办公室属于这种文员型的，如果他够不着，那我们也会以实际的做一些体力活的。所以说，我觉得都是要做一个跟着孩子的情况在走吧，我们就是接受他的。尽了我们所有的，就像冯大哥也尽了他所有的，就是所有的他的能够帮助纹身的。其实我现在看到纹身挺好的，他挺开心，也挺享受他的生活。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主要是说孩子在一个怎么说的，一个在他一个
安全性的，他没有压力，我觉得这个最重要，这才带出他的开心、喜乐。我觉得人生比原来前几年我看的开朗了，而且他也大胆了，不会那样子的，就是说比较hiding 自己。我觉得他比较走出来，就我觉得这很好。就是说，冯大哥，你也不要为之前的多少年前这过去的，就是说，也许就是这样子的。我觉得有的时候大陆有的时候就是这样。我觉得有个文凭，高中生这个文凭也不错啊。将来也许也有另一个工作在等着文生，Who know？不知道。对，我觉得都蛮好的。那就是说在，不过刚才冯大哥说的这个文凭挂在上面用来欣赏的，给我们也是很大的安慰，因为我们是拿不到的。是我们目前来说，我们的孩子是够不着这个高中文凭，但是那我们看到一个希望，不是因为这高中文凭没有了就刷下一部分了，就看到了是有希望、有盼望的，将来的这个孩子的就业的工作，只要是说孩子在思想上面，我们不断的提升他的软能力，与人的这些就软能力吧，然后可能还有孩子本身的 sensory 啊，我儿子是在 sensory 方面是很 judge 他的，所以说。也是在跟着他的步伐走吧，看看，尽量就是扶持，但是实在怎么样了，我们也都是可以，就是说，主要就是说，不带着压力，因为有的时候工作带着压力，他不能胜任，其实会让他那种焦虑也是不好的。那就是以实际孩子的情况，我们来帮助他走，扶持他下面的道路。我就是有这样的，Lisa，今天的我觉收得获。Lisa，你不要给自己太大压力了。不过就是说，我们尽力而为嘛，我们做任何事情都是尽力而为。然后，我相信每一个父母哈，就是你们都是很努力的，想要帮助自己的孩子的。那你期望？当然，我们会有期望在那里，但这个期望不见得不好。但我觉得都是一家人的话，其实也都还行，就是大家一起去经历这些事情，那就是一家人嘛。那我觉得就是一定有很多的，苦与乐，这是一定的。但我觉得，如果没关系，我觉得我当初成立，不小心成立了这个群，那我觉得总是，可能前几年我比较忙，我也比较没有办法，就是说，这个群经营。那我也很感谢，就是说有其他的，父母都很积极，他们都会分享一些事。那我是最近就是有个感悟，就觉得说，哎，我们这个群应该可以做一点事，所以我很感谢，冯斌大哥，第一个就是先来分享，我觉得他分享得很好。所以，我们大概就是整理一下，说他讲的这些，其实都是我们很好的一个很好的资料。然后还有就是说，我们未来我们如何，我们特殊家庭如何帮助我们特殊家庭，我们应该要大家一起合作，然后一起来为彼此，就是说，什么样的困难，我们什么的，我们彼此互相来扶持。我觉得这个是蛮重要的，因为没有人比我们更了解我们的孩子。然后，即使是老师，他也不见得能够了解你的孩子。我是觉得，我们大家，你们要相信说，你们其实是很了解你们的孩子。就像你看那个冯斌大哥，他之前的那些，你看 OPWD 都不收他了呀。然后他就是想尽办法，他想尽办法去找社会资源。哦，那个根本就不是针对自闭症的孩子，他还是去。这一点是我很佩服。和俺们就是那，啊，什么？对不起，啊，所以没事。我觉得哈，真的，这个真的是给我们一个很好的一个警惕，就是说，你要在，就是说，不是只有在这个系统里面去找资源，你有时候甚至你都得走出去，你要去外面看看，外面有没有资源可以找，就像你就阴错阳差就找到这样子的资源，然后反而就帮了Vincent，然后可以学一技之长。所以我觉得我们很多东西不要设限，对不对？很多东西不要设限，所以你会不知道有什么样的帮助会来。所以我觉得我们这个群也是想要说，能够大家互相吸取大家的经验，然后呢，能够自己能够为孩子哈，能够为他们走出一条他们可以就是走出一条他们自己的路，对，我相信我们的孩子每个人都是有能力，他们也不笨的，对，但是只是说他们需要一些
帮助，就是这样子。那父母是最好的照顾者，所以我是觉得我们要对，就是互相，大家互相打气，好不好？OK， 今天很谢谢。对啊，我最后讲一个那个东西，因为大家知道，今年十月份是每年的美国叫做 National Disability Employment Awareness Month， 就是自闭症残障就业，不光是残障就业的举行宣传，也像 OPWD 现在在发那个东西。那么我们在组织了一些华裔的家庭，就是美国各地华裔家庭当中有这种残障人就业的经验。就像比方说我有一个加州的妈妈，是孩子是应该是智力障碍，但是呢他可以做手工，像那些珠子啊，所以他们就自己做一个网站，做这些东西，然后我会请妈妈过来介绍。我们在西雅图有一个妈妈呢，是把孩子自闭症孩子变成训练成了一个点心师傅，就是西点的糕点师 ，OK， 糕点师就业的 ，OK。我还想请戴安娜过来讲，给她讲讲那个农场的东西。大家都有不同的这个不同的方法去弄，但是说实话，华裔还是非常非常少的。华裔当中残障能够正儿八经的就业真是非常非常少，所以我们要大家互相呢，这个星期天我开始，然后我们开始讲，到时候我会发通告。今天这个星期天是我来先来讲，就说像我们文森这样清洁工的情况下怎么样去找一些什么要求，尤其是我们在前面几年当中他遇到很多困难，他给坏掉啊，他给什么东西啊，这个很多经验，光是工作方面的经验，我们这个月准备讲一些系列的，到时候也请他参加。华裔当中也需要多谈谈这些，有大家有不同思路，大家有不同经验，对吧？如果能找到工作，那是我们最好的理想，对吧？孩子有工作做，能够做了开心，那就最好的理想。好不好？到时候我们再一起。好啊，对呀，我们大家可以再分享在我们群里面嘛，大家可以互相。对呀，我们会发，然后大家再来看一下人家的经验是什么，对吧？这个我们主要针对这个算是功能中低下的这些孩子，他们的挑战更大。那么如果有功能高的上大学的愿意分享，我们也欢迎。但是我们主要是想把这些家庭的实体挖出来，这个孩子就是很难到外面就业或者什么，但是家长都有办法他们扶上去，对吧？是，到时候you know, 要看大家努力，是、嗯、我们一起努力。对对对对，好好好，今天真的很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的晚安，大哥。好，谢谢 Cindy。 好，谢谢，我们在群里聊啊、哦，拜拜。好，谢谢，谢谢大家，谢谢，拜拜。拜拜，谢谢，拜拜，谢谢，拜拜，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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